嗱，香港人咧就中意台灣嘅咖啡，亦都喜歡台式嘅包點甜品，所以大家每一次去台灣咧，都會由朝食到晚嘅。嗱，如果你唔想飛到台灣都嘆到呢啲美食咧，就要嚟油塘呢一間台式咖啡烘焙專門店85°C 啦。嗱，佢哋除咗台式嘅特飲之外咧，麵包甜品仲超過100款咁多，全部都係由嚟自台灣嘅賴師傅主理。嗱，賴師傅咧，佢最叻咧，將芝士就出神入化咁之運用喺麵包上邊。嗱，我平時咁中意食芝士，一定要嚟試下佢手勢啦。嗱，不如大家一齊嚟咯。你好，賴師傅，點解你會選擇成為麵包師傅嘅咧？啊，仲有，其實鋪頭叫85°C啊，係咪有特別原因嘅咧？其實我一剛開始的時候，我是接觸西點，我是做餅的。那有一次的因緣機會之下，我接觸了麵包這個東西。那當我一踏進去的時候，發現其實麵包它的變化是非常多的。那我一做，我就是做了十幾年，一直到現在。85°C 是指我们咖啡萃取出来的最适合饮用的温度。那我们台湾人这几年非常流行咖啡这个文化，那我们希望把这一个台湾的在地文化带来跟香港这边一起分享。哦，咁赖师傅啊，你呢度个面包同出边究竟有啲咩唔同嘅咧？我们85°C， 我们的面包跟香港在地的一些不一样，就是我们强调松，强调它软。那保湿非常的好，对你就是买回去到了隔天吃起来是非常的松软。他们的面包大部分都是店内自己烘焗的，每日还要分四轮出炉，这样才可以保证将最新鲜的面包提供给顾客的嘛。哇，赖师傅啊，其实呢这里这么多款面包呢，我自己是最喜欢这只芝士卷的了。其实这个芝士卷怎样整的呢？首先我们将打好的面团，那再包上优质的一个牛油之后，我们把它整成81层，那再配上我们刷一些蛋，撒一些砂糖，那再最后再配上这个纽西兰的芝士高龙点芝士，那整个风味起来呢非常的酥香。赖师傅啊，为什么这款面包要用到高熔点芝士的呢？我想芝士这个东西在我们烘焙业的面包运用上面是非常的好使用的，它可以配一些我们甜味的一些口味，那可以配咸的，配肉都可以。那当然我希望是像我们用的纽西兰这个芝士呢，我们是选用的大品牌，那它的营养价值高，那对我们的消费者也是一种食品的保障。哇，这个芝士卷呢真的充满了芝士的香味和松软的质感。嗱，除咗呢个之外，另一款用咗同一种芝士制作嘅咧，就系呢个洋葱包啦。师傅啊，将个芝士切粒，加埋火腿，面头仲渗满晒洋葱一齐去焗，哇、哦！真系离远都闻到阵香味啊！嗱，大家如果嚟到85°C 咧，记得一定要试埋佢哋呢个海岩咖啡啊！芝士面包。趁埋呢杯海岩咖啡，真系绝到不能再绝啊！中意芝士嘅美食，又中意台湾咖啡嘅悠闲感觉，嗱嚟到呢度咧就可以一次过满足晒你两个要求啦！除咗油塘呢度之外咧，佢哋喺太子同埋海怡半岛都有分店嘅喎。